总能磨合点走。这个地方居然都还有绝台。当然了，这个地方海拔都要高些。就是个。嗯。还肥得很咯。我不是孙悟空，你没大闹天宫，为何生活给我的痛比五指山还要重？我本两手空空，为何还心事重重？明明满脸都是笑容，为何依旧会心痛？我不是孙悟空，你没大闹天宫，为何梦想与现实之间总隔着三万重？我本两手空空，为何还心事重重？明明满身都是伤痕，却假装不痛。手套子还是要准备起。之前有个粉丝朋友，他说他们家里边有个病人，然后想让我给他弄点这个绝苗老绝苗根根，然后拿回去做这个药引子。我们今天都给他弄一口袋寄过去。你先好不好？你先试了嘛。说实话，这个我也没听说过，不晓得是真是假。但是他既然这么说了，希望对他们有帮助。他只要这个干，不要这个叶子。这个太干了，不是很好弄，一弄就断了。你现在装得到不？装得到应该。先装着。好。这个不好弄。看这个样子，晓得快递给得不得给我寄哦？走，你把篮子带上哦。嗯。重都磨合点重。